大家好，我是肥太郎，终于都来到超人太郎劇情烂包的最终章。我肥太郎真的很感激一直有支持这个系列的观众啊。好，讲多无谓，去片最实际，肥太郎超人到上，超人太郎最终章开始。上回提到超人六兄弟先后同暴君怪兽泰兰特大战，而超人泰郎就担当地球的最后一道防线。暴君怪兽泰兰特死了之后，接住落嚟出现的敌人和怪兽，等我立即为大家剧透，排名不分先后，包括有被超人泰郎用手抹抹抹抹走的涂鸦兽，由宠物小鹦鹉变变变变大的鹦鹉兽，永远都吃不饱疯狂食食食的食菜兽，同埋喺结婚时候疯狂叫叫叫的婆婆兽。而去到44集开始，就会进入一连4集的日本儿歌改编系列。简单来讲，这几集的单元故事以日本儿歌作为元素再加以改编，改编的日本儿歌包括有红孩子故事、大黑天神故事、山的大将故事和开心的女儿节故事。当对付过咁多怪兽之后，立即进入最后3集的部分，第51集南元结婚了。某一日，一隻不死身怪兽突然之间出现，而扎陀亦都立即走上前线，同不死身怪兽嚟咗一场攻防战。混乱期间，光太郎同埋南院队员被怪兽嘅大口咬到实一实。喺呢个生死关头，佢哋决定要禁制自爆，充分咁展现咗自爆嘅魅力同埋執着。但光太郎其实早已经留有后着，塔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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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乌勒多拉曼，塔罗。太郎锁定佢个头，然后一刀。不死身怪兽瞬间被切头，战斗完结之后，大家都回到扎陀的基地。由于方桓副队长被调配到去宇宙空间站，所以这一位胡须叔叔二谷一美将会成为新的副队长。二谷副队长他的经验老道，即使年事已高，但他都对自己的体格要求十分之高。另一方面，这一位就是南院队员的妈妈，以下简称他做伯母。今日他就带了一个女仔，希望他们可以你们自己看。你不记得他啊？看真啲啊！哦，是猪猪。是啊。我睇你哋嘅婚事都要快啲开始㗎啦。其实呢一场突发嘅婚事係猪猪嘅死鬼老豆同埋南元嘅死鬼老豆一早约定好。简单嚟讲即係盲婚哑嫁。不过南元队员好似唔係好鋸喎。妈，我想自己决定我嘅终身大事。啊，你个衰仔，你个不孝子，我俾一日时间你，你听日唔俾个好嘅答复我你就知死。其实南元佢并唔系唔鍾意猪猪，而系佢认为自己扎陀呢一份工作随时都会有生命危险。跟住猪猪私底下约咗南元出嚟，而南元亦都好坦白同猪猪讲咗自己嘅心底话。猪猪虽然好伤心，但佢内心始终都系明白佢嘅。咁有缘再见啦。感情是来自由我救赎催你一个波。第二日，猪猪同埋南元妈妈一齐去睇不死身怪兽嘅尸体，叫得做不死身怪兽，梗系不死身噶啦！不死身怪兽突然合头进行复活，两位女士被怪兽锁定追踪，立即陷入生命危险之中，一度经历生死时速。虽然光太郎同埋南元亦都有及时赶到，但系猪猪为咗保护伯母，惨被瓦砾击中而身受重伤。当光太郎想乘机走开变身嘅时候，哎呀，求下你哋救猪猪啊！就在光太郎无计可施之际，忽然天降一道星光，超人之父飞出一条超人羽毛，插到不死身怪兽变成死身怪兽。但是同时猪猪已经危在旦夕，讲句说话都已经好吃力。猪猪，你是我的老婆啊，猪猪啊。超人之父在这个时候被眼前的事情而感动，飞出了一个超人花冠，奇迹咁样令猪猪复活过嚟。最后大团圆结局，有情人终成眷属，朋友结婚真的很兴奋，大家都祝南元同埋猪猪新婚快乐，恭喜恭喜。第52集被气到嘅彩色计时器，唔知道点解换咗红色手套嘅超人 Jack 今日就有大单嘢要做啦。佢正喺度追捕呢一隻泥棒怪兽。泥棒怪兽右手拎住一条宇宙棍棒，左手拎住一个红外线手提灯。而佢嚟地球嘅目的就係想威胁超人太郎，想太郎加入佢哋参加宇宙战争。顺带一提，泥棒喺日文嘅意思其实就係解作小偷。超人 Jack 喺呢一次嘅追捕之中失败收场，泥棒怪兽始终都係嚟到咗地球。太郎，你系癫啊！太郎，唔系你系天桥底嘅太郎。
睇住泥棒怪兽招招积积，泽陀于是亦都对佢展开咗攻击。可惜二谷副队长一手就被泥棒怪兽捉住咗。二谷副队长不幸咁成为咗人质。呢个时候，冲向敌人嘅光太郎喺危机之中变身成为超人太郎，但系泥棒怪兽一日佢有人质喺手。太郎就完全冇条件去还手，而个副队长知道自己成为咗大家嘅负累，佢决定要开枪自杀。喂，你冇子弹喎，胡须佬！而个副队长果然真系好可爱啊！既然冇得还手，太郎亦都决定走夹唔头。呢个时候变翻人间体嘅光太郎喺路上见到香秀树哥哥，香秀树同光太郎交代一切来龙去脉之后，佢决定亲身上阵，深入敌阵。泥棒怪兽见到超人 Jack 自动送上门，忽然改变主意，佢用二谷副队长作为交换条件，先将二谷副队长还咗出嚟，跟住落嚟就系隔眼嚟，竟然用佢嘅炸波龙爪手。抢咗超人 Jack 嘅彩色计时器，并且撞咗喺自己嘅胸部上，超人 Jack 立即剁晒皮，好似变咗做一个漏气吹气公仔咁。睇咯，超人太郎再战泥棒怪兽，泥棒怪兽得到咗超人 Jack 嘅彩色计时器，虽然力量加大倍增，但系始终都有手尾根，因为大家都知道彩色计时器嘅能量只可以喺地球使用三分钟。泥棒怪兽以为自己好鬼醒。点知就做咗猪头饼，太郎一手抢翻彩色计时器，还翻俾佢哥哥。最后二谷副队长亲自补刀，成功杀死泥棒怪兽。最后一集，再见超人太郎。光太郎喺瞓觉嘅时候，见到超人之母向佢报梦。光太郎，马上就会发生一件改变你嘅人生大事，你睇下。超人之母向光太郎呈现未来嘅画面，海兽沙鲸将会突袭日日苑，百鸟船长必须面临一死。就算是你都冇办法救到他们，不过你都有你要去做的事。跟住光太郎在睡梦之中惊醒，而他眼前的这一位是健一的朋友一郎。不幸的是，一郎爸爸的游船忽然受到袭击，一郎爸爸的惨死令到一郎嬲到发晒狂，他不断怪责扎陀同埋超人太郎，连健一都不知道可以怎样安慰这一位好朋友。因为海兽沙鲸随时都会再出来杀人，所以扎陀的巡逻任务只可以全天候进行。可惜悲剧继续接踵而来，海兽沙鲸的死亡袭来，日日丸受到袭击，令到扎陀全员都十分士气低落。而光太郎他最难面对的就是健一同埋沙织。这个时候海兽沙鲸登上大陆，健一就是这只怪兽杀死你爸爸。光太郎带着复仇的心马上变身，塔罗超人太郎大战海兽沙鲸。虽然海兽沙鲸全身都有坚硬的甲壳，不过太郎也都一手劈断了他的杀人大哥。同一时间忽然出现一个宇宙人、宇宙海人、霸路机星人，一直操控海兽沙鲸就正正是他本人。顺带一提，海人在日文的意思其实就是解做渔夫。太郎双面受敌，只可以同扎陀联手抗敌。见到太郎使出了大必，实力不强的霸路机星人只可以拍拍啰柚走人。虽然成功杀死了海兽沙鲸，但健一因为百鸟船长的死他放不低，他好鬼嬲，内心非常之责怪超人太郎没有救到他爸爸这件事。为了激励健一，就算没有爸爸和超人太郎都可以勇敢生存，光太郎决定将一切坦白。是啊，我就是超人太郎。这一刻光太郎决定舍弃超人太郎的身份，将超人徽章掉入大海之中，将超人太郎的力量还回给超人之母。再见啊太郎。这样做是为了证明给健一看，人类即使靠自身的力量都可以勇敢挣扎求存。这个时候霸路机星人再一次现身。我见到了太郎。我不是太郎，我是东光太郎。健一，你看着了，人类是拥有智慧和勇气的。光太郎赌上人类的尊严，他不断奔跑，不断反击，一直走一直走，将霸路机星人引到去有燃料罐的工厂区。霸路机星人左踢右踢，令到自己全身都是石油。光太郎最后发射的一下枪击，对霸路机星人给予最致命的火伤重击。光太郎用人类的力量成功战胜敌人，以胜利结束光太郎最后一场战斗。回到现实，其实我们可以想想，世上没有从天而降的英雄，只有挺身而出的凡人。这个可能就是东光太郎的做人精神。无奈之后，光太郎决定离开扎陀，同扎陀的各位队员道别之后，光太郎再次踏上他的浪子旅程。茫茫人海，
消失在银座闹市的人群之中。再见啦，超人太郎，不是，是东光太郎先啱。Thank you.